你再这么不听话，姐姐可要生气。快把天书交出来。我知道我很笨，很没用，可是我每天白天都在拼命练习法术，我很努力，我夜晚发奋提高知识，然后每天都去拼抢散派任务，这么多的努力和汗水都是为了能和姐姐们一样做一个堂堂正正的狐妖。有理想，姐姐支持你，那么姐姐就送你去下辈子实现这个理想，因为你这辈子天赋不够。姐姐，笨的糖果，你妈还活着？大师哥哥，你们不想再被冬眠的话，干掉！臭家伙！越来越热闹了。什么？什么？天地无极，乾坤剑法。就到这里吧，狐妖之王。姐姐，你要何时才能信任白月初呢？直到那东西出现的时候，只有那个东西才足够证明白月初和他的关系。但是姐姐，那东西我们都没见过。心口填满一条殊途，绝不会转。一同经历过的万千时光，不及你与他初见的模样。天越苍白，覆望涂山，为你闯出的前方，贯穿世界的向往。将弱小的自己藏匿抹杀，可所有你说的话，全部都。就到这里，打穿了我的围脖，弄乱了我的发型。干嘛？我先说好啊，要钱没有，要命不给。不赔钱，你觉得我会放过你们吗？哼，不要小看我，我的贫贱绝非浪得虚名，我绝对一分钱也没有。这个法宝，淬炼花了不少功夫。挺值钱的样子，我明明藏在裤裆里的。不过就凭这东西，
你以为我就会放过你吗？不要逼我。想跟我动手？饶命啊！饶命啊！求求你放过我们吧！放过我们吧！告诉我，一起道盟在搞什么鬼？以及，这小子的右眼冒出的星系究竟是什么？大姐，这个不能说呀，真的不能说的呀，不能说。老爸，不能说呀。啊，不能说呀，真的不能说呀。这下这小子完了。原来他喜欢嫩草。儿子，牺牲你一个，幸福全家人。姐姐不会是要吃掉道士哥哥？给我哭。哭不出来。快哭！我的桌子也哭不出来，你还要打我，打出这？给我拿洋葱来。是，站住！妖孽们，居然趁我外出之际来我校撒野！有我在这里，都给我乖乖的束手就擒吧！白富贵，快来帮忙！放你个兔啊！不许叫我名字！我要洋葱。没事，马上拿来。拿下这阵地，我们只是去找洋葱。学校的，快滚开！四象镜，青龙。青龙之淘气。啊，是四象镜中的青龙。少爷带了这么厉害的法宝来，难怪有恃无恐的下去耍帅了。北海鸟嘴虫王，妖力3500，双脚金睛兽，妖力4150，怒眉大头鬼王，妖力4300。要不是碰上四象镜，也不至于被少爷欺负。干得不错吧，少爷？可以报销购物单了吗？顺便把一些垃圾也清理掉。嗯，懂的。他还是那么厉害。沟渠之水。啊，妖力测试仪。岂可与阴阳争辉？正当你自己想办法，这不是我的错呀，年轻人。做事张扬跋扈，锋芒太露。啊，少爷，内心邪恶、长得又恶心的妖怪，别靠近我！滚开！这些内心邪恶、长得又恶心的妖怪，再敢过来的话，你说谁内心邪恶、长得又恶心？你想干什么？不要以为妖力强我就会怕，我们王家人是宁死不屈的。青龙。没听见这位内心善良、温柔美丽的姐姐先前说什么吗？快拿洋葱来！儿子，原谅爸爸吧，为了家族的存亡。你这个叛徒，我也是没有办法的呀。你们不要欺负道士哥哥。小妹，你也玩够了，也该把天书交给姐姐了吧？他已经完全忘记我。不要成为这
如果还有希望的话，姐姐，放过，就只有那本天书了。我求求你了，姐姐。可是别说你这老狐狸，就是那死道士小子，我也打不过。帮帮我吧，老天爷，帮帮我！只好赌一把了，听天由命吧。老娘先走了。我的天书，我的天，道士哥哥。真是个懂得挣钱的好孩子。老爸，快放开我，那小姑娘的书肯定会被那个妖怪抢走的，我要去帮她。装好心也没有用的，儿子，你是什么人老爸很清楚。你看那个妖怪飞起来了，帮他抢天书，我一共收了他五打五才罢。我分你一半吧。一半？三十根呢，全部卖掉的话，可以过上一个月奢侈的生活。惹的还不快去！可恶，这次本亏大了，都是因为你！臭小子，你还要干嘛？臭老爸，你没吃早饭吧？当时刚刚危险，快杀死他！他本无才放，岂能让你这么溜走？哼！难道人？啊！你有没有觉得有点奇怪？觉不觉得飞机在后退？不是后退，是飞机和类人之间的空间被削掉。莫非这就是我虚空之泪？该说些什么好？没想到是这种结果。不过各位，能否听老夫一言？肩上的风微跌，他说天亮就要远去，去追寻你停留的天地。纵一生短如朝夕，别临墨书中传奇，不忘传奇多少别离。我只是不经意遇到了你，恰好落的雨，又恰好依偎在一起，这样多好，管它是阴是阴。若此情不语动流星，不语逃避，千山万水因你不过毫厘，也不惧风雨，披星戴月未曾唏嘘，此情不渝。所谓如你，天赐良缘与你。新婚妻子人间蒸发，迷之力量千里追杀，在友情爱情的陪伴下，能否守护住这个世界？科幻悬疑题材动画《时光鬼域》全网热播中。